另外一种便当是刨冰便当，因为现在七月了，天气很热，很多人就喜欢吃冰来消暑。有冰品业者他们推出是得来速的服务，像是他把芒果还有火龙果的口味都做成了刨冰便当，还有的是雪花冰，是用特殊的秘方让这个冰带回家不会轻易融化。晶莹冰亮的方形冰块放入刨冰机中，一片一片的雪花飞入碗中，瞬间堆成一座冰雪小山。接着淋上火龙果及奇异果酱，再用鲜奶油点缀，这碗水果刨冰大功告成，暑气顿时消失不见。就赶快回去拿到吃，这样对。影响口感吗？冰会融化，多少都会啦。但我觉得现在这个状况就是大家必须适应这件事情。天气热想要吃冰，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没有办法内用，那该怎么办呢？现在有这种冰品得来速，可以买到刨冰便当。刨冰机飞快摇晃，片片雪花撒进透明塑胶便当盒，再依序加入手工制作的芒果酱、炼乳以及酸甜适中的爱文芒果。业者拼商机推出了刨冰便当，抢攻外带市场。内用的部分当然是已经就是归零了，那我们外带的话就是说当然也是比平常还是少，那就是大概只有50%。那如果是用以前的纸碗会非常不方便，所以我们后来就改用这个塑胶碗的方式，然后让客人比较方便的去做食用。冰块放入机器旋转，黏密而且蓬松的雪花掉落，再铺上整颗的芒果块。这家经营17年的雪花冰店相当受到欢迎。为了让冰品不轻易融化，还有个特殊秘方。压得越扎实的话，它越不会融化，因为它里面比较没有空气，然后比较没有空气的话，就是热度比较不会进去。每一碗冰都会，因为你总不能让人家带回去，然后就融化剩下半碗。炎炎夏日到来，但疫情之下，冰店只能做外带，但都用特殊方式尽量保冰，维持清凉口感。东森财经新闻，钟云瑞、林浩宇台北报道。